故事第一集免不了不小心遇到，就像我们之间见面的那一段是有点老套，男女主角从不来电，直到被点掉，编剧写到不睡觉，接着你我会演到热恋或推销，想来想去都猜不到，的确太妙妙妙，原本的圈套套套套把我们套牢，如果不拥抱怕观众无聊，是时刻问我将手撕掉，要要要要失去我却找找找找新鲜的发抖，每一个桥段让观众叫好，幸福的预兆下周会揭晓，太久了，其实我老家就在这附近，但是我从来没上来过，从来没有看见过这样子的星空。不用客气，的确时间也不早了，那我待会回去还得把我帐篷修好呢，可不可以把你的手电筒借我？可以是可以，你不会开玩笑吧，这么黑你要走回去啊？不要吧，还是把我的帐篷借给你睡好了。那怎么行，那你怎么办？我睡在外面呢。不可以啦。没关系啦，刚才是谁说的，只要缘分一旦错过了就没有了，我们见面已经有三次了吧，这也算是有缘啊，就算是有缘成为一个朋友的话，朋友之间互相帮助有什么不好？走吧。啊，真的太小人之心了啦，人家是正人君子。谁呀？你怎么在这儿？你来做什么啊？明明，你知不知道我很担心你啊？你怎么也来了？喂。荒郊野外的，你一个单身女子怎么可能不危险？我们两个当然担心啊。担心什么？我朋友在旁边呢。你朋友？外面又没人。嗯？怎么那么吵？明明他们是谁啊？喂，你谁啊？我，你怎么会在明明帐篷里？我是怕明明害怕，在这边保护他。有我在，你们两个相对放心好了啊。哎，小孩子他不是我。喂，讲话注意一点。看看他们两个的样子，不是小孩是什么？明明，有些化学反应在第一眼见到就已经产生了，你不要再骗自己了。你对我也有感觉了吧？我？你什么意思啊？你不是一直要找一个跟你年龄相仿的对象吗？懂你，保护你，不会让你受莫名其妙的委屈，相信你的直觉，这就是爱。是啊，你没有感觉到我也开始喜欢你。
房间，我不知道是您的。你在床上等明明，你好大的胆子！你按的什么心啊？没有，我坐在小桌子，这是他的房间，我就在这边等他，因为我担心他嘛。那么晚没回来，小桌等他回来，但是等等等等，我就睡着了。睡着了？睡着了还会自动盖被子啊？因为天气冷嘛，本能反应。等等等等等等，你说，明明昨天整晚没回来，去哪了？ 明明他不是说跟同学去露营看星星吗？切，他哪个同学我不认识啊？每个都结婚生小孩了，谁有心情跟他去看星星啊？胡说八道！哎，啊，我汪妈来，哎，是，我是说，我们家明明啊，哎。 是，哦，他就别弄了。哦，好好，好，他跟你借帐篷的。好好好，哎，谢谢啊。出去出去。哎，我是说这事。 别张扬啊！这名节很重要啊！不安好心的人，多半没有好下场。你。 跑去哪了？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我跟同学去露营啊。你鼻子变长了，你知不知道？怎么啦？汪妈打过电话给你的同学，根本就是一个人去露营。我和汪妈，还有伊森都很担心你。我们都出来找你啊，电话为什么关机啊？你们很奇怪，难道我就不可以一个人独处一下吗？我不可以有一个自己的时间吗？我什么都要跟你在一起吗？ 好，可以，可以，可以。这天气真的怪，一阵一阵的。快走了。
走了。别忘了今天的通告，车子应该到了，你该回来了。难道在你眼里，我就是那么是非不分的人吗？或许在工作上我是没有主见，你以为在爱情上我一样没有主见吗？那你错了，我汪明明不爱你了，我不要再背负这么沉重的东西了，我拜托你拿回去吧，让我好过一点吧，可以吗？明明，对不起，这是我打算听你的，不管前方的路多么不清楚，我都要走上路，不会放弃的。怎么，人家走了才晓得舍不得呀？说哪去了？我说哪去？我说你心坎里去了。你要不要拿个镜子照一照，脸上写着“失落”好大两个字。妈，你很无聊哎。本来啊，说医生跟你分手，我本来很气他的，可是没想到啊，他亲自来这道歉，还跟我解释所有的事情。光是这点诚意啊，就让妈很感动。哎，我嘴巴上是说啊，要少天跟他两个人公平竞争，其实啊，我是希望少天能够多给他一点刺激，让他更用力把你追回去。妈，我自己的事我自己有打算，如果你要再聊一层下去，我不奉陪了。哦，那不聊感情，聊工作行吧？如果医生没说，你是打算要瞒我瞒多久啊？你现在没剧本写了是不是？你放心了，我不会成为你负担的。哎，你一顿饭吃八碗就造成我负担，你造成我负担，我是怕你难过。妈，你不是挺喜欢写剧本的工作的？其实写剧本很累，伤脑袋又伤身体，没日没夜的。我想过了，我打算呢，暂时陪你住下来，工作的事我有安排。姐，你说你要去打工？对啊，总不能一直在家当米虫吧？你也知道，我又没有什么理财概念，存款也是有多少花多少，这个年纪还跟家里要钱，很丢脸。你可以不用靠家里啊，你至少还可以靠我。童少天，我和你说真的呢。我也是跟你说真的。哎，你该回去上班了吧？你不是只有跟卓姐请几天假吗？回去报到了吧？我昨晚有和卓姐电话确认过，有重要的会议和重要的活动，我一定会回去帮忙。但是管理网络这些事，在任何地方都可以完成。他答应了？他不答应，我就辞职。你不要那么任性啊！你真的以为有你妈跟你靠，他就不会开除你啊？你先管好你自己吧。哦，对了，你说你要去打工，那你要去哪里打工啊？要我告诉你可以，但你答应我，不准到我工作的地方骚扰我，听到没？知道了，快说。就我们附近的超市在征人，时薪还不错，我今天已经通过面试了，明天开始上班。超市？这么惊讶干嘛？超市怎么样了吗？
不是不好，只是你擅长的是文字工作，那你干嘛不接其他的剧本写？哎，谁会找我？之前不是已经跟你说过了，我在这个圈子根本没有人脉，所有的案子都是师傅带过来的，现在离开师傅了，谁会找我？都怪我。哎呀，算了啦，反正我有手有脚，不写剧本可以做其他工作，只是放弃了自己喜欢的工作还蛮可惜的。你很难过是不是？没有啊，明天我就要开启我人生的另外一个生涯了，我很高兴。好了，不跟你说了，我要去睡觉了，明天第一天上班，我要打起精神。拜托你做事专心一点，好不好？这都第几次了？一个呢，赚钱也不是这样赚的吧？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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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起有什么用？
这些剧本我都没感觉。没感觉？你根本看都没看嘛。伊森啊，你要知道，现在那可是最好的时机啊！除了电影呢，还有很多戏剧只能让你演的，你可一定要好好把握。现在你可是有挑剧本的权利哦。左姐意思是我现在有这么多的机会，所以就可以争取我想要的条件吗？是啊，但是你有什么特别的条件吗？我想跟我熟悉的人合作，因为熟悉的人知道我的戏路，这样才可以打造出适合我的剧本。你的意思是？我想指定编剧。除了明明老师写的剧本之外，你都不演？对啊。原来卓姐说的是真的，你真的跟她提出这样的要求了？哎，妈咪啊，你是最懂我的，你应该知道我的理由。半个月以来，我当然知道你常常利用拍片的空档跑到明明老师家的乡下老家去看他。可是伊森，你爱他，关心他，你想要把他追回来，这些我举双手双脚赞成。只是你不能把你的事业全部压在他一个人身上啊。为什么不行啊？少了这个能让他有成就感的工作，我看他整个人都失去了光彩，你知道吗？我当然知道你想帮他，可是明明老师也是我朋友，我也想帮他呀。但是你知道这圈子就是这么现实。明明老师除了《玫瑰绽放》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代表作品？说难听一点，他不过就是燕姐的写手。业界有多少人认识他？我看着让他放弃自己的才华，我真的觉得很痛苦。我真的希望可以帮他点什么，甚至替他做一点什么。帮呀，当然要帮了，只是你帮法不对嘛。如果真的要帮他的话，就应该先累积明明老师作品的量，等到他知名度更广了，自然就会有人找上门来。眼下不就有个他写到一半的案子吗？你是说 Part Two？ 对呀、啊。虽然叶姐突然接手这个剧本，这其中一定有什么原因。我不知道他们师徒间发生什么事情，但是如果真的要帮明明老师的话，重新让明明老师执笔 Part Two， 才是最快的方法，不是吗？喂，伊森。喂，燕姐，有件事情我想要拜托你。什么事啊？不过我想请您先答应，今天我来找您的事，不要跟明明说，可以？明明，你来了。你的脚怎么了？哦，没什么，就搬货的时候扭到了一下，没事的。搬货？搬什么货？就我在超市打工嘛，然后有时候要支援一下仓储。没事，我 OK 的，师傅，你别担心了。你来是要抓少天回去吗？我是专程来找你的。找我？为了接手你的剧本，我终于把《玫瑰绽放的季节》全部看完了。总之，你的剧本真的很精彩。你还记得《玫瑰绽放的季节》刚开头的时候，我把整个案子丢给你去写别的戏了吗？就是去新加坡写你的女巡案了。我是故意的。故意的？我是故意把整个案子丢给你写。你跟了我这么久，我一直打算让你独当一面。其实我心里很清楚，如果我在你身边，你根本不会发挥你的潜力。
我的潜力。你是个没有野心的人，有一份工作做着，小日子过得安稳，你好像也就满足了。正因为这样，你的潜力一直不能发挥出来。其实你心思细腻，感情丰富，我不希望你压抑，我希望你可以把心里所有的感情全部释放出来，你一定可以大有所为的。事实证明我没有错，玫瑰绽放季节的成功，任何人都无法喧宾夺主，你的剧本真的很精彩。人老了，常常会被一些既定的成见蒙住了眼睛，成见导致愤怒，别忘了当初和初衷是什么。我希望你释放心里的感情，不止在剧本上，也包括你的人生，还有你的爱情。这两个礼拜其实我很挣扎，既然当初是我把你的剧本接过来，现在我就该亲手把它还给你。我决定让你自己完成这个属于你自己的作品。同样的，你的感情我也不再过问了。师父，请你相信，我跟少天绝对不会发生姐弟之外的感情，我跟你保证，绝对不会的。那我儿子岂不是很可怜？你还记得我曾经跟你说过，诚实的去听自己心里的声音吗？相信那个声音，一定会把你带到你自己喜欢的人身边。不要有压力。我尊重你的选择，不论那个人是谁，我在新加坡都会祝福你的。你又要出国了？明天就出发。又是很赶的案子啊？案子不赶，只是我总觉得我不在的时候，你更能清楚地思考，不论是工作还是感情。明明啊，过了30才出发。记住我的话，认真工作，勇敢的去爱，知道吗？师父，其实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从今以后，我会把所有的心力都放在我的工作上面。那也是你的选择，我说过，我会尊重你。你打算要跟我到什么时候？我都上车了，你没看到吗？妈，你不是准备做一个让我失望的儿子吗？还跟着我干嘛？哎，拜托，母子两个人吵架，说一点气话很正常啊，不至于还气吧？我要是还生你的气，会主动跟你说话吗？那您是原谅我了？您刚才找姐是为了？为了工作，我希望明明可以把帕托托自己写完。我就知道您是全世界最棒的师傅。这个不用你提醒，你给我记住，我可没打算要当世界上最好的妈。您还是反对我和他在一起吗？我反对有用吗？您怎么还是？所以，别让明明受伤害，知道吗？您同意了，你得让明明接受你才行。你做的事情，你决定的事情，就要负责到底。
是，因为你是我儿子，所以去爱，去经历，去高潮的迭起。受伤了，别怕，妈在这里。这句话，这句不是你最喜欢的那个母亲的角色说的台词吗？别忘了，她可是你妈我创造的。敏敏可是我得意的门生，别让她受伤害。慢慢来，先回到从前，让她感觉到你的好，这样才有爱情的可能，懂吗？要搭便车吗？好啊。哎，妈，我来看。你呀，就别担心妈了啊。你能够回去做你喜欢做的事，妈真的很替你高兴。妈，我知道，我一定会加倍努力的。马上就要首播了，我要赶快回去把命剧本写出来。哦，妈，你放心了，你有空的话，我一定会陪姐回来。妈走了。啊。再见，我妈。哦。自己照顾身体啊。快进去。干嘛了？不知道啊，我去看一下。嗯。怎么了？他们借了一部什么车给我们啊？哎呀，师傅的车保养，车厂借一部车给我们已经很不错了，别抱怨了，你快处理了。那总得能开啊。那怎么办？好了，我打一个电话问一下。该死，没有讯号啊。没讯号？真的。但你不是跟卓姐约好要开会吗？怎么办？来不及了。我也不想迟到啊，没有办法啊。汪明明。你怎么会在这儿？我会准时到啊，那麻烦你帮我和朱姐讲一下。嗯，好，好，谢谢你啊，小何，待会儿见。终于有讯号了，先生，那麻烦你送我们两个到省台。省电视台，没问题。啊，我叫傅云凯，你好。你好，杜少丁。班级在广州吗？哦，没有，我刚刚想到了一些东西，要马上记下来，不然年纪大了容易忘记。在我面前说年纪大了，我都35岁了，我想全车应该我最大了。你有35？怎么，不像哈？一点都看不出来啊。我应该快比你大10岁了吧？啊，不好意思，我是不是太势利了？不会啦，那个。超过30岁的女生，年纪都不是秘密。不会吧？你30岁啊？不可能啊！开玩笑。大家好，哇，是你一个大明星啊！
你们认识啊？我都说了，我在电视台工作，当然认识了。今天谢谢你了。不客气。谢谢。行李。啊，好。啊，让一下，让一下啊！啊，谢谢，谢谢啊！啊，走走走，进电台。什么时候交的朋友？我什么时候交朋友？经过你批准呢，洪少天。走啦，迟到了。少天，少天，你总算来了。卓姐说有几个媒体要问戏的事，你赶快去处理一下吧。啊，我先上去了，你快点啊。你快去吧，不要回去赶稿了。好，经理我拿走了。好吧，好吧，嗯，拜。是明明啊，你的手机掉在我车里了，对呀、啊，还好掉在我车里，对吧？那我给你送过去吧。不，没关系，没关系，我帮你送过去好了。是啊，那好吧，那我给你我的地址。爱情总是出现在不经意间，在你最狼狈不堪的时候，在你最仓皇失措的时候，在你以为30岁的人生已经枯萎的时候，爱情重新回来了。手机每次都到处乱掉，没关系，掉手机不是现在年轻人的一种病吗？来来，请进。谢谢。不好意思，刚搬进来有点乱。你要喝点水？哦，不用了，谢谢。哦，对，给你拿你的手机。谢谢啊。
谢谢。谢谢。你也在看这部戏啊？那个叫玫瑰，医生可以给你打。第一次看。对啊，其实如果我看过的话，我就认识里面那个男明星的嘛。也是因为看到他，我才看下去的。没想到他还有 Part Two。对啊，很多人都很期待 Part Two。是啊。嗯。对我来说，完全没有吸引力。一大杯水。这么多年不开电视剧是对的，省得浪费时间。浪费时间？是啊，我也不知道现在电视剧都怎么了，都老一套，什么重症了、失忆了、撞车了、身世之谜。我想问问那些编剧到底是怎么想的，难道就不会写些新鲜的吗？哎，我们别看这些浪费时间的戏了。其实那天在森林遇见你，还真想跟你好好聊一下。我觉得我跟你没什么好聊的。没想到你是一个这么有偏见的人。你知道很多事情都编剧自己不能控制的、啊、出钱是制作人，看戏是观众，要迎合观众的口味，编剧这样写当然有他的考量啊。剧情不能曲高和寡，不然谁要看呢、啊、但是也不能老编这些老掉牙的戏，难道这儿有人看吗？你以为我想写这种老掉牙的剧情吗？你不知道啊，像我这种等级的编剧根本连决定剧情走向的权利都没有。而你呢，你看过几部戏啊？批评很容易，你知不知道在老套里面创新有多辛苦啊？可不可以请你看完整套《玫瑰绽放的季节》在这边大放厥词？你是编剧？是。你是这套戏的编剧？正是。哦，对不起对不起。哎，可是那天在酒店，你不是酒店服务员吗？那是个误会，不过也没有解释的必要了。谢谢你的高见，不见了。等着吧，我会证明给你看，这就是观众要的。撒娇，看着你的微笑，只愿为你神魂颠倒，不怕别人围剿，不听谁的劝告，躲进我的怀抱，挡住一切风暴。全世界还有谁比我们还绝配？